江博士，你那么睡，不舒服吧？沙发是不是有点窄啊？要不，要不怎么？<music> 不我不是这个意思。<music>

甜吗？没尝出来、啊。嗯 节日快乐，丁亮亮。张凯。 好。<noise> 江凯，你别生气嘛！我就觉得你性格特别、特别、特别的好，真的。其他人怎么认为，根本一点都不重要。重要的是，你在我心里，是最好的、最温柔的、最体贴的男朋友。 小柳，看见你江叔叔了吗？我装我那个睡衣、哎。师哥，你一个长辈，没事儿在一个小姑娘房间里，算怎么回事啊？这门怎么还关上了？太不像话了走！走，回去睡觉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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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走走走走走走走我走 你别说啊，你这个睡衣我穿上还挺好看。啊你说我用不用改个风格啊，走走这个潮流路线？嗯，师哥，我好不容易才回来一趟，把工作先放一放，我们俩聊聊天，叙叙旧。 这些资料明天上午要用来我看一下。师哥，你这个论文写的、啊、是一年比一年漂亮，不投《刘叶刀》都可惜了，真好。哎，这是什么？ 你不是不喜欢这些东西吗？就前年你记得吧，我给我们实验室的老爷们们，每个人买了一个利物浦的。 哎，要不再聊一会儿？可以啊，再聊一会儿，我还没聊够呢。我就怕影响你，再聊一会儿。呃，刚才聊到哪了？呃，聊聊聊聊，我给你讲讲聊聊啊。聊聊啊，小时候特别。 那个舅舅，嗯，江凯他还没起床啊？你江叔叔啊？嗯，昨天晚上聊了一晚上，估计还睡着呢。你们聊什么了？也没聊什么，就聊你们小时候。我们？嗯，嗯，一聊你们小时候，他可喜欢听了。嗯。哎，师哥起来了，吃饭吃饭。嗯 亮亮，你怎么吃你家叔叔碗里的东西啊？那外面这不还有吗？你，哎呀，师哥，别介意啊，这小孩子不懂事，不介意。呃呃、这早餐是谁做的？歌谣、嗯、买的，贤惠啊。<laughs> 但是油条这太硬了啊。虽然这么说不太好，但我现在。 真的好希望舅舅赶紧回英国、啊。啊，行，哎，你叫我了吗？没有，没有。啊？怎么就你自己啊？我舅舅他们呢？丁马他们送你舅舅去机场了，英国那边还有点事，就赶回去了。 太赶了，没来得及通知你。怎么这么突然呢？怎么了、嗯？虽然有点不厚道，但我还是想说，终于解放了。解放？对啊，你不觉得家里有个长辈，一天仿佛能过出四十八个小时吗？ 我不也是你的长辈吗，江叔叔？哎呀！对了，我能问你个问题吗？问<喂>。嗯，此时此刻你最想做什么？睡觉？我昨天晚上没休息好。你再想一想。报告没做完。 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算了，我提示你一下吧。我刚刚想起了我的身份证。<noise> <noise>